乃是推动烟三仙启程达人李成忠。三仙台启程和普通棋子不一样，体型大，味甜，口干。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底部有一个肚脐，所以称它为启程。大家都叫我张妈妈。台湾的柑橘这几年因为受到那个黄龙病危害，所以柑橘那个面积一直在减少。这个柑橘种苗我像照顾孩子一样去把它照顾，交给农民去定植以后呢，他们如果管理得好，品质都好，而且栽培得好的话，对农民是一个很好的收益啦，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成就感。整个成功镇呢，最早开始做鱼丸这样，应该是从我爸爸开始。旗鱼浆呢，其实本身就是用旗鱼的肉跟鬼头刀的肉两种做结合，让它有一种 Q 度，又有软 Q 软 Q 的感觉出来。我们的旗鱼丸手工 DIY 的一个流程，那小朋友呢，他们就会很兴奋，然后他们会很喜欢做出他们所喜欢的造型。有的要做海绵宝宝，然后大家都吃得很开心，也做得很快乐。